原标题：最后一位被授予开国上将的司令，56年不受军衔，铁面无私最耿直。新中国成立后，在1955年举办了一次授衔，在这次授衔中，很多将军获得元帅大将军衔，但是其中有一人，他不是在1955年被授衔，而是在